每次演讲之后呢，我被问到最多的问题是什么呢？包括我在 FB 的私讯、电话中，或者是 email 的留言，或者粉丝专业很多人给我私讯，问到最多的问题，你们知道是什么吗？就是郑老师，你的诊所在哪里？郑老师，你在哪里帮人家治疗？郑老师，你可不可以帮我看一看我的脊椎的问题？你可不可以帮我处理我的症状？这是我通常被问到最多的问题啊。那很抱歉，我没有在做任何的治疗工作，但虽然我曾经做过很多的治疗。那为什么我不放弃了30几张的证照，完全不再做从事治疗呢？因为我现在从事的志业，就是我人生的志业，是在做健康促进，就是如何协助民众创造自己的健康。那因此我这边有必要解释什么叫健康促进，它跟预防医学跟疾病管理有什么样的差别呢？跟各位分享哦。当我们身体有不舒服的时候，你就去找医生来解决你的问题。比如说你牙痛、你胃痛，你会吃胃药，你会去看牙医，这些动作叫做疾病管理。它是属于说你的觉察度不用太高，在觉察的层次上是最低的，你不用太多的觉察，你的一种疼痛告诉你这就是一个刺激跟反应，我就要去看医生。所以这个时候呢，我们的自主管理程度是最低的，我们去看医疗，很棒，医疗可以协助我们解决症状。那么在我们自主管理程度高一点，也就是你的觉察程度要高一点的那个层次呢，凌驾在疾病管理之上的叫做预防医学。那么预防医学指的是，其实它带着有一点点恐吓的诉求跟概念，就是说，如果你不怎么样，你以后就会怎么样。如果你现在呢不打算做一些行动，假设你的血压高到什么程度，你没有控制饮食，你没有健走，你几年内中风的几率会多高？这时候你听了会害怕，因此它驱动你做某些动作，做某些改变，很棒，这也是一种自主管理。但是它的自主的这个叫觉察程度跟愿意改变的程度，已经比疾病管理还高了。这个其实叫做预防医学。那么，但是在觉察程度上，以最高的来讲，叫做健康促进。它事实上凌驾在疾病管理跟健康跟预防医学之上。我并不是贬低预防医学跟疾病管理，我只是说对民众我们个人自主的意识，照见我自己该做什么事情，我们自己的觉察要提升到比较高的层次下，你才会去做健康促进的动作。而目前在健保体制论件计酬的情况之下，这是我们民众最欠缺的。所以我现在想推广的是叫做健康促进。健康促进指的是你自己知道什么对的，你要去做你就去做，不对的不该做的就不要去做。它指的是一个更正向、更积极的作为，跟恐吓诉求没有关系，跟你疼痛必须处理没有关系。你不管你是在做治疗的同时，你还是可以做健康促进，它是一个正向积极的作为。所以不要再问我说，老师你在哪里？什么时候会帮我看哦？我觉得做疾病管理跟控制疼痛的部分，只要找你信赖的医生、有口碑的医生去做处理就好了。我们应该把注意力放在如何创造自己的健康，也就是提升我们的觉察能力，用你自己的意识照见自己，我怎么样可以让我自己更好？那就是做健康促进的这些事情。无论是我们身体智慧，或是我个人的一些演讲讲课或我们的产品，一定强调自主管理的观念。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发现到，因为只有你自己才能创造你自己的健康。大家一起来加油！